刚开始画的时候会想要把自己弄成熟一点，就是粉底吧，画了下眼线，打个底吧。开始找工作的时候才开始就是有认真的在想要化妆这件事情。口红，因为妈妈说再怎么样都要点个胭脂眼线液。那既然可以化妆，我就去买白一点的粉底，然后就把它涂涂涂涂上去。第一个买的彩妆单品应该是粉饼吧。粉底吧，顶多只有擦护唇膏。蛮重视眼妆的，底妆吗？眼线液。其实我觉得化妆就是从失败中学习。我的化妆目的只是让自己看起来像某个美女素颜的样子。化了妆之后就觉得自己好像格外有自信。化一些就看起来很有心机的妆，然后假装自己素颜。